非常欢迎你们今天来参观，那个今天这个展览，今天那个展览名字叫做想象中正纪念堂的一百种方式，这样子。那我是这个展览的策展人，王俊雄，这位是我的同事，那个王佑林。今天我们两位来一起跟各位做做导览。那各位可以看到哦，在这个地方，我们大概说明了整个这个展览的想法是什么啦哈。那个简单讲，就是我们大概长期以来都觉得中正纪念堂它那个在台北市的正中心这样子。那可是因为整个城市的变迁非常的快速，那个中正纪念堂的面积很大，它其实大概在整个台北市里面大概是只比大安森林公园小一点点的一个大型的一个开放空间。这样子，那他现在放了一个纪念堂，所以其实长久以来都一直有很多市民都觉得中正纪念堂应该可以让他有一个改变的机会，让他可以跟市民的生活可以更贴近一点。所以呢，在这里面，那个我们其实是希望能够这样的哈，我们在这里面总共呢，我们展出的有154件。所以我们的题目叫做那个想象中正纪念堂的一百种方式，因为这里总共其实有154个这个想法在这里。那希望那个能够呢，那个可以透过这种社会大众的一个讨论，我们可以那个让以后这个园区的一个改造，它能够是有一个社会的一个共识在这种。那个我们在这里面呢，跟各位介绍的第一个案子，那你到我这边。这个案子呢，那个是叫做公园城公园。那这个公是那个第一个是公共的公啊，第二个公园呢是供应的供，这样子。你看哦，那个中正纪念堂在这里，对不对？那个本来的地面在这里嘛哈，所以我们本来是抬高。那从这里开始，它往下挖，那它那个挖的深度呢，其实就是跟捷运站可以连在一起，哇，这样子，所以呢，所以很创意，嘿，很创意。然后呢，然后那个因为下面空间比较深嘛，对不对？他就把下面变成是一个储水的一个空间，因为避难的时候呢，我们下面要有水，对不对？好，然后呢，然后因为上面已经都覆了土了。所以呢，那他如果有什么灾害的时候呢，基本上都不会进来。所以那个接下来就下面就会变成是一个可以装很多人，然后里面它有水。那这个再来呢，是这个案子叫做不在场声明了哈。那个他们是北科大的。这个学生所做的。那这个案子最主要是跟声音是有关的，我简单讲一下这张图哈。他们呢大概做了一个研究呢，研究这个中正纪念堂从1975年，其实中正纪念堂应该是1980年才盖好了哈。那可是他们从1985年以来，那个关于在中正纪念堂这边所发生的所有的他们认为比较重要的事件，一直到现在，那他们的提议呢是说，他们要去把这些事件的这些记录的这个声音把它找出来，然后呢在那些盒子里面要播放出来，这样子。好，所以呢那个在这个里面，所以说那个他为什么叫做不在场声明？因为这些事件都已经消失了，可是他的声音他还在，所以叫做不在场声明。那个接下来我们这一组呢是社会组他们那个得奖的一个组哈，那个叫做自由日常，然后这个民主开箱，那大概最重要的实际是这张图了哈。各位其实那个他们每一组都很认真的做了影片在这个地方。那他们这组呢，那个其实最重要的是要把这样的本来的那个中轴线
要把它改变成这个样子，这是整个案子里面最，它其实最那个最重要。所以你可以看到呢，那个它慢慢的让这个轴线可以转成这个方向。另外一个呢，那个他把屋顶拿掉，是拿掉，对。然后呢，他在这个房子里面，那个他外面加了一个玻璃帷幕墙，把它围起来，就好像它变成了一个新的一个物件在这个地方。最后呢，他在这个地方他加了一个屋顶，看到有一个大屋顶，那他把称之为叫做一个大客厅，这样子。所以整个案子的想法大概是这样。那我们今天的导览大概就差不多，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到这。非常谢谢各位来参与，那也希望大家把这个资讯要传达给更多的人。哦，这个中间场是，那个是真的是我们所有人那个大家那个一起的事情。我们不希望这个地方它再被一个人所决定。我希望这个事情真的能够变成是变所有人大家一起来决定的一件事情。好，谢谢各位，谢谢。那个我们也跟那个在直播前面的观众说一下，谢谢你们今天那个可以一起来参与。那也希望这个活动可以带给你们对中间堂有更多的一个想法，那个让台湾的民主生活可以更往前进。好，谢谢各位，谢谢。